脖子上长满了玫瑰糠疹，趁着妻子洗澡时，胸前的2只触手也蠢蠢欲动。尽管欲望很强烈，但爱情冲昏他盲目的头脑。为了不伤害妻子，铁柱还是控制住了。他敲开前女友的门，将她摁在沙发上，任由一对触手钻进前女友的身体。小尾巴找到宿主，开始疯狂输出，变异加速，脑袋也长出脓包。他向妻子解释说，自己只是被蜜蜂叮了几下。他往地下室倒满枯枝树叶，吃饱喝足后就躺在上面慢慢消化。铁柱的胃口越来越大，附近的宠物频频失踪。好在他不吃独食，每天都给前女友送去一些。很快警察就找上门，隔壁女人和附近宠物的失踪好像都和铁柱有关联。大花回想起丈夫最近频繁出入地下室，她连忙砸开地下室的门锁，打算一探究竟。推开门后，一股恶臭扑面而来，她强忍着呼吸打开灯，万万没想到啊，地下室挂满了动物的尸体。大花刚要报警，铁柱却突然出现阻止她。好在外面的警察并未走